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Esther。夏天快要到喽，不管脸还是身体，都要赶快加强保养，任何瑕疵都不可以放过，才可以安心的穿上夏装，露出令人羡慕的无瑕肌肤哦。今天就要使用 Dr. Dossi 提供的产品来分享我试用一个月的心得。今天要分享的主要是改善身体和脸部瑕疵的保养产品，那有加强保湿的面膜、眼霜、美白精华以及焕肤的身体喷雾。如果有兴趣的朋友就继续看下去吧。那首先要跟大家分享的是水 SPA 润泽精冻，那它是一款非常适合干肌的一个急救面膜，那它除了当面膜以外，可以当作晚安面膜来使用。那它除了有最基本的保湿成分以外呢，它还有添加的就是蓝铜生态以及胶原蛋白，它可以改善肌肤就是太干燥的问题。然后它的质地是偏比较，它是晶冻，然后有一点点乳霜跟凝胶之间的一个很特殊的感觉。然后它敷在我的脸上的时候，我是觉得敷完，尤其是敷完20-30分钟之后，会很明显的感觉到我的皮肤看起来很有光泽，而且会在皮肤上留有一层薄薄的水凝膜的感觉。如果你是有那种脱皮现象的话，也可以很快30分钟就改善这个现象。所以我觉得它是一款还真的还不错用的保湿急救面膜。再来要跟大家分享是激光瞬效美白精华，然后它是比较偏凝胶状的水精华，然后它里面有传明酸的成分，就是不管你在白天或者是晚上都可以使用，就是不怕反黑的一个美白精华。然后我自己使用了起来的感觉是，因为它就是比较偏凝胶状，所以你追擦在脸上的时候，只要1-2粒米的分量就可以擦完全脸。然后它擦完之后脸会变得比较滑，然后我建议大家呢，就是在白天使用的时候分量用少一点，然后晚上就是正常的分量，因为白天使用，因为它是偏凝胶的质地嘛，所以就是你白天使用的时候呢，如果用的太多，上妆前用的太多呢，可能会影响到之后的妆感，所以你就是尽量是白天用少一点，或者是你只要用局部。那晚上的话呢，你就是可以就是先整脸擦完之后，就是在你的雀斑或者是疤痕的地方呢，再去做一个加强使用，就再多用一点点，然后点在那个地方，然后去拍打它，这样子它就可以达到一个更好的美白效果。再要跟大家分享的是 DNA 特润亮眼修护霜，然后这一款它主要就是加强眼周的保湿，然后让眼周的肌肤更滋润，然后预防皱纹产生。那它里面还特别加入了一个就是薄荷萃取，官网上说它用起来会有一点冰冰凉凉的感觉，但是我自己是没有这种感觉啦，我觉得就是一般的眼霜，但是呢它又比一般的眼霜呢含油量比较少，所以当我擦在眼周的时候呢，并不会就是使用这一段期间下来，我并没有就是产生漏牙，或者是让眼周就是变得过度滋润的感觉。因为以前呢，我通常使用眼霜，不管是专柜或者是开价呢，都会有呈现一个让我眼周过度滋润，然后长漏牙的情况。但使用这款 DNA 特润亮眼修护霜，并没有这种情况产生。使用这一款，我就是觉得很舒服，然后在上妆前使用呢，也不会出现任何的脱屑的情况，所以我很喜欢这一款眼霜，因为它就是白天晚上都可以使用，而且它也是清爽型的。因为之前就是忽冷忽热，所以我就是热的时候使用，我也不会觉得眼睛很过度滋润；冷的时候呢，就是刚刚好。所以我还蛮喜欢这款眼霜的。那再来要跟大家分享的是杏仁酸焕肤无瑕身体喷雾水，因为它名字好长。那这一款身体喷雾就是针对肌肤有点粗糙，然后有一些暗沉以及疤痕的人使用，然后它里面呢有含5%的杏仁酸，可以加强肌肤的角质代谢，然后让肤质看起来更光滑。那我自己使用呢，我是每一天晚上使用，然后我是就是洗澡完还没擦乳液之前，然后在我的，因为我现在背，因为我只要冬天呢，背上就会长一些粉刺，因为皮肤太干燥，所以就会长一些粉刺。然后那我这个月用它呢，我就是有觉得它真的有改善我长粉刺以及长痘痘的一些问题。那它不只是针对痘痘，你也可以喷在你的手肘、膝盖，或者是像我们常常坐着，就是上班族坐着，屁股都会有一个黑黑的印痕嘛，那也是角质堆积的色素沉淀。你也可以像用这种杏仁酸的喷雾呢，去喷你的那些需要让皮肤看起来更光滑、粗糙的地，就改善皮肤粗糙暗沉的地方，就去喷它。这样子它也可以让你的皮肤加速的代谢，然后恢复到比较光滑健康的状态。然后这一款就是使用起来是有感的，是还蛮好用的，我个人也是蛮喜欢它。然后夏天快要到了，如果你们跟我有一样的肌肤问题，赶快趁现在帮肌肤大扫除吧。
那今天分享到这里咯，拜拜。